无人山谷找阿飘的第14天，早上狂风大作，乌云密布。我们现在首要的任务，先把庇护所打好，做到防雨，然后有时间的话，才能够去探险。框架已经基本完工了啊！现在只要把这个墙面封起来，安全感十足，住的又能防风防雨啊，跟住在家里面差不多了啊！野外豪华小别墅要完工了，现在砍点茅草做墙吧，看今天能做多少做多少。建筑材料唾手可得啊！我们用这个拿来做墙。简单又方便。今天做了一面墙，实在是连今天1厘米都没有进，又饿又累，全身又痒。我现在想去洗个澡，现在去抓点鱼吧。我怕明天下雨和你涨洪水了之后，到时候鱼也吃不上，什么都吃不上，那就完蛋了啊！这个的话，有时间我们再加固吧。现在去抓鱼去，抓点鱼儿。漂亮，哈哈，再来看看，哇，这是条母的啊，这是公的，哎呦，呵呵，这是我今天收获啊，看到吗？啊，哎呀，大家伙，还有很多呆子鱼，在这下面看的不太清楚，可能，够我吃2天，希望不要下雨吧，不下雨，下几天的话，那我就顶不住了，够吃2天了。哎呀，今天一天真的够累的。洗个澡吧，顺便没给大郎点赞的点赞，好吧。